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上个礼拜道琼跟标普啊，是三个礼拜以来首次的上涨。那标普呢，这个冲高到4204点哈，那是距历史高位只差了1%。看起来有机会在这个礼拜哦继续创新高哦。全周呢，标普涨了1.16%哈，道琼涨0.94%，将近1%的涨幅，是三个礼拜首次上涨哦。那另外纳斯达克指数跟费半指数呢，表现相对较强劲哦。纳指涨了2%，是连续2周的走高。费半呢大涨了4.4%的幅度啊。所以费半是很明显的在出现反弹了哦。整个五月份哈，美国股市还是下跌的。纳指跌1.5%的幅度。那这是去年10月来首次见到全月下跌。就纳指科技股跌了1.5%。不过呢，标普是涨0.6%哦。道指呢是涨了1.9%，是连续4个月的走高。费半呢由从跌转涨，整个五月呢是涨幅2.5%的幅度。那值得注意的是，美国的通膨啊越来越忤逆了，这个通膨数据非常的惊人，在上周末美国商务部啊公布出来这个联准会最重视的通膨数据啊，叫 PCE， 就是个人消费支出的平减指数。这个指数是经过评检的，也就是说呢，它跟去年呢、同期的这个物价其实经过评检，比较能客观的看出真实的消费情况，而且这个指数里面的涵盖范围啊，它其实比 CPI 大，所以为什么联准会把它认为是最重要的通膨数据，是有它一定的道理哈。那这个数据啊，增幅是3.6%啊，这比预期的3.5%更高啊，前个月是2.3%的增幅。那这个 3.6 的增幅是创下2008年最快速的增幅哦。如果看核心的哦，一般来讲我们会比较看核心哦，就是 core 的部分哦。这核心的 PCE 啊，增幅是 3.1% 哦， 3.1 的增幅比预期的 2.7 来的多很多哈。那同时也比前一个月的 1.8 很明显的出现了再次跳增的情况，那已经明显的超过联准会的通膨目标 2% 了嘛，因为 3.1 跟 2% 是差了1个百分点多啊。而且呢，这 3.1 是创下1992年30年来最大的增幅记录啊，这个是很惊人的数字哦。那这个通膨炸锅啊，我形容是通膨炸锅啊，联准会还坐得住吗？我们赶快来请教这个期货分析师林昌兴。昌兴你好。大家好，大家晚安。这个数字其实再次验证之前公布出来的 CPI 4.2 的增幅也是12年新高嘛。对。所以这个通膨炸锅是事实了。对。我想其实大家可以关照一点，其实这次的联准会很厉害，因为呢照理来说通膨呢包含这个数据一直开出来嘛，说这个 PCIPC 开出来通通都是这个大幅上升，可是问题是升息的预期却没有上升。所以我觉得这个联准会他很厉害的一招就是说，比如说他说平均通膨在2%，那他的平均通膨他说你单一次可能是这 outlier， 就是单一事件。所以说整个市场其实比较怕的不是怕直接通膨，是怕后面通膨的升息预期。可是在礼拜五我们看到整个升息的预期的这个的脚步呢，应该仍然是落在2022到2023之间。所以整个市场呢反而在这边呢被联准会成功的去管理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对利率的预期，所以短期来说我觉得股市反而没有反应到这一块而下跌，应该还是会再度的稳健向上。问题是联准会可能会后面要去谈减债嘛，对，没错，购债缩减，对。那减债会不会造成股市的颠簸呢？会，我觉得会。所以也就是说如果说直接看利率的话，利率暂时按兵不动，但是问题是如果看公债殖利率跟看购债，就是说减债的部分，我想下半年减债势必要启动了，因为美国经济这么好嘛，他不可能再买那么多的债券，那这个时候减少债券，那大家就会有开始有一些所谓的想象空间，那这个想象空间可能就会影响到股市的震荡回档，我觉得这有机会的。好，那我觉得美国政府很厉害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他在公布这个通膨数据的前一天啊，这个白宫就发布了这个史上这二战以来最大的一个所谓财政支出方案，6兆美金啊，这个等于说我告诉你这个减债没关系，我照样在这边放钱嘛，对不对？也就是说
反正哪壶不开，我就这个提哪壶就对了。对，这有点说恭贺啦，我这边捡那边就放。对啊，所以让你们不要怕。六兆美金开什么玩笑？这个是很夸张的数字，六兆美金哎、欸。没错，一年度的预算六兆美金呢、啊。所以大家如果在做市场哦，大家先抓一个重点，就是说，其实市场都在反映未来，都在反映预期。那这个预期，假设说，美国政府给你预期是说，我这边捡这边说，然后这边说了，这边又会给。那这样的话，其实市场哦就不会快速的反应，所以现在等于市场哦还在做一个比较乐观的反应，就是现在的状况。对，这个其实就是我讲的，没有一个国家政府希望看到自己股市崩盘的，对不对？尽量小心翼翼的呵护它，哦，就像小 baby 一样，希望你快快长大。对对对 对, 对, 对，也不要快快长大了，就持续长大，慢慢长大，慢慢长大，对，不要倒退路就好，只要长大就可以了。不要这个摔跤了，对不对？好、哦，摔到脑震荡，这个就不好了，对不对？没错。好，那今天期指涨点不如加权指哦，今天期指只有涨150点哦，这个开高走高了哈、哦，开高28点也不如加权的开高78点哈、哦。那今天期货成交144,000口，那期指收在17,013点哈、哦，这个逆价差是55点，为什么今天期货相对于比较不给力呢？我觉得也有一点是说，真的是来到万七的关卡哈、哦，所以今天其实看起来真的是现货就加权指数真的很强。那期货呢，其实第一次碰到17,000哦，就快速的下杀，就大家其实到17,000这种整数关卡，会有人在做期指的这些所谓的避险的空单。那这样子避险下来之后，可是大家看到哈、哦，整个在收盘之前又拉上去，所以现在等于是现货就是加权指数的现货拉着期货走。那照理来说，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多头的一个状况。那反而就是说，这些避险单它不是以这个所谓的方向性，他说我要买股票，那我要做避险。所以现在看来，万七哦，真的是一个重要的关卡。我觉得其实这样的话，就是这些避险单还有一些获利了结的单，会让指数在这边正正当当的来回上下。市场有预期到会是这样的 V 转吗？基本上，很多分析师，包含我们在上很多节目。很少人说会不一转，几乎很少。对啊，少说打什么两只脚、三只脚，对不对？几乎很少，几乎很少人看 V 转，但他就真的给你 V 转呢。对，而且我觉得有人会看到说这个盘会不错，可是这次的 V 转让大家掉了眼镜，是说直接最弱势的这些原物料、传产类的，直接他们V型反转，而不是交棒给电子，所以就等于是说杀完之后，本益比很低，又拉回来原来的重点，甚至有些传产类股又创高。所以这一次的这个资金盘哦，真的是把融资洗刷之后呢，又回到前面的水位，所以这边的盘势真的是让人哦，这有一点大惊奇啊。类股指数突破高点的是大概就航运指了，对哦，其他大概都还没有突破这个四月底的高点呢、啊。对哦，航运指是突破很多，对哦，突破高点超过很多哦，所以航运是最强的哈、哦。不过今天航运有点颠簸、哦。长龙在上周五涨停板，今天一开盘几乎要攻到涨停，但是呢，很快又往下压啊、哦。那在临收盘前几乎要压回平盘哦，这个也差很多哦。这个一度攻高到105.5块哦，那这个最低的时候呢，曾经到过96.6块，中场收在98.6哈，涨了2.2块，涨幅是2.3%。哦，但是长龙上涨的同时呢，阳明就下跌喽。今天阳明转弱了，阳明今天跌了半根跌停板了、啊。对，今天阳明高低差有12%哦，哦，从115块哦打到最低102块哦，收盘呢是收102.5块哦，跌了5%，刚刚好跌了5%。那另外万海跌更多，哦，这个万海跌幅是6%多哦，跌了9.5块哦，那主要是因为万海今天被分盘交易了嘛。哦、第一天分盘交易就万海就、被砍下去了、哦、这个阳明也跟砍，然后呢长龙还能撑、哦、这个航运三雄现在走势分歧怎么看呢？我觉得航运三雄、哦、现在的状况、哦、就是在于整个的运价如果没有回档的话，其实短线还是盘面的重心、啊、尤其大家如果去看、哦、其实我觉得大家盘中、哦、不用去看它的涨跌，应该是看它的成交量，只要是成交量够，基本上有时候我看盘中都到30%左右的成交量，甚至于在上个礼拜有机会到40%左右，所以说是盘面人气全部都在上面。不过大家要特别留意哦，我们发觉哦，其实从上个礼拜开始，融资哦，这些所谓的万海、长荣、阳明的融资都开始增加，那投信跟外资可能有一些投信他开始获利了结了，
所以这些融资我认为是聪明的融资啦。那聪明的融资如果开始获利了结的时候，大家就要特别留意，就不要再追高，毕竟它其实本利比虽然很便宜，可是又回到前波的高点，甚至外海涨很多嘛。所以我认为这边其实就看这些所谓的大额筹码他们到底在做什么样的变化。好，那黑色系怎么看这个钢铁股哈？中钢今天本来一度这个开盘大涨哦，涨了超过半根涨停板，但是收盘呢只有涨1%。对，那另外中鸿盘中见到涨停哦，但收盘呢是涨 7.6%， 也被打下来，上涨3.7%了。在临尾盘的时候，大概12点这个45分的时候，还曾经一度只有涨收敛涨幅到 3.5%所以这个也是从涨停打下来很多，不过后面尾盘又拉上去，对，拉到涨 7.6%。那这个中钢、中鸿啊，包括今天最强的威智哈，这个一价涨停板，连续第二根一价涨停板哈。那这些股票怎么看？其实我觉得哈，这边观察一个重点就是说哈，这一些所谓的黑色系的商品，它为什么跌？是因为中国股市基本上是官方在压抑这些黑色系的价格。可是这近几天哦，螺纹钢、铁矿石哦，其实在这个所谓的上升的市场都反弹蛮多的。所以这样的一个过程中，我认为短线就有这种反弹的动力。所以其实这些所谓的原物料商品，我认为啦，就会回到所谓的基本面。如果基本面的价格往上拉，那这些所谓的股票，我觉得还有空间会来往上弹。所以在这边呢，我也建议就是说，可以看着这些所谓的反弹的继续来做操作，短期还是偏多。就钢铁还是偏多就对了。对，短期还是偏多。不过最近操作难度高咯，这个个股上下波动、上冲下洗很明显哈。对。好，那另外我们看到今天电子股比较强的是面板股哈。群创大涨9%，友达涨停板，彩晶也涨停板，台积电呢上涨7块，来到597，将近又重新要回到600不过台积电涨幅也只有1%多了哈。此外，驱动 IC 很强，像敦泰大涨6%，联咏今天也上来了哈，联咏本来就比较落后，今天涨了将近6%，联电今天也涨1%多，联发科呢涨34块，涨幅3.5%，接近1000块收盘了，995块收盘。好，这个是在电子股里面表现比较出色的。还有就是像新唐，好，今年涨了3.4%的幅度。好，另外 PCB 的新兴啦、南电啦，好，今年也都有大概6%到7%的涨幅。这个是大概今天在电子股里面有量有价的股票哈。那等一下呢，就原物料行情各方面还有更多的讯息，我们请昌鑫再帮我们分析。我们这边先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九八新闻台 FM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木花。我们所有听众朋友大家身体健康啊，在疫情之下呢尽量放轻松啊，同时呢注意我们的身体情况。我跟各位讲一个小 paper 啊，像我现在呢只要有楼梯我就走楼梯，因为一方面多运动一下，另外呢电梯也避免过度拥挤嘛。我们电台很高，我们电台是26层啊，我从地下2层 B2 啊走到26楼，总共走28层啊今天。事实上不是今天才开始走，我上个礼拜就开始每天走楼梯了所以说呢多运动有帮助其实我觉得走一走挺好的虽然说会喘但是大家都知道这个新冠疫情其实我们练习一下肺活量其实是好事情，因为会那个什么微笑死亡的看起来都是这个吸不到空气这个有慢性病啊，或是说肺部有一些问题的，那也建议我们的抽烟朋友这个能戒就戒吧，因为现在目前第一个你到户外抽烟不方便嘛，口罩脱了你能抽吗我今天经过某个大楼看到一个小女生脱了口罩在抽烟，我真的觉得说哎呀什么时候了还抽烟了这个站在大门口的这个脱了口罩抽也不好对不对第二个呢抽烟会造成长期的肺部慢性阻塞阻塞所以说呢多少对你的肺活量也不好嘛，对不对，让我唠叨一下希望大家能戒烟好不好这个保护一下我们自己的肺部。不过有另外一个说法也很妙我不知道哪个国家做的研究说什么抽烟的人新冠确诊率比较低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你上网去查这种现在这种消息真真假假我不知道啦这个也许是假消息。好，那上个礼拜大陆股市出现不错的上涨行情沪指涨了3%多，深成也涨了3%多，另外创业板几乎涨了4%是连续3周走高，恒生指也涨了2%是连续2周的走高日经指涨3%是连续2周的走升所以亚股上周普遍表现不错台股上周呢基本上也是
还不错的行情哦。如果我们看到贵买指呢，泉州是涨了5%多哦，那加权指呢，泉州呢是涨了3.5%哦，所以一个涨3.5%，一个涨5%多，都是不错的上涨行情。那请教这个资深的分析师林昌兴啊，昌兴这个上个礼拜雅股很明显的在五月 的最后一周，应该讲不算今天的话，最后一周是不错的一个行情哈。所以说哈，其实我们在操作这个市场的同时哦，真的是要往市周围多看看哦。我认为很多的朋友哈，有一阵子应该没有去看大陆股市了。大陆股市哦，从3月到5月哦，基本上它都在横盘整理。可是上个礼拜开始做突破，那这次突破的重点跟大家分析一下，就第一个是上证指数呢，它就是酒类还是很强，可是这一次比较强的是创业板跟科创板。那包含说我们看到这两天大涨的这些宁德时代这些锂电池，所以我认为大家可以去观察这样重点，你不一定要去买创业板啊，但是台股可能还没涨到的，比如说电动车好久没谈了嘛，对，可是人家大陆这边现在很多电动车的啦，还有这太阳能的开始在做一个起涨的动作，我就觉得反过头来如果跟台股连结相关的可以去做关注。第二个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说人民币最近也是很强所以大家去看台币跟人民币，就发觉外资是回头回来从美元换成是台币跟人民币流到亚洲市场，所以这样的话整个盘面我觉得还是一个比较偏下档有撑强势的格局，所以我们就这样的观察认为亚洲市场呢目前还是一样外资有净流入的状况。哦，对了，我们这边有一个事情要提醒一下我们的听众朋友现在这个网络上面赖群组的诈骗很多对，是这个像我个人就头像啦，我的名字啦，都会被盗用，被人用这个诈骗集团这些家伙真坏，对就一再的是骗我们的这些民众就是说什么我帮人家解盘股票个股什么，我不可能的啦，我哪有办法每一档股票帮你去分析我第一个没这个专业讲实在的，第二个我也没这个时间所以不要被骗了。这个赖群组上面呢很多诈骗用我的名字，甚至可能昌兴你也有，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我也有，你也有也有外汇的什么的有。我们的警政署，我们的刑事局，我们的这些警察大人，我知道你们现在很忙，但是是不是也帮我们注意一下这种网络诈骗，不要让大家被骗了，说骗去买港股干什么的。不可能，我们不会在这个网络上面去组成群组去教大家怎么投资个别股票，没有的所以请各位不要被骗我们的一平一直在跟我讲说请我提醒我们听众朋友，我其实已经讲很多次了是再重复一下再讲。对，如果观众朋友也是这样，就是我看我们这些这个理财专家说，如果真的有都是可能在节目里面讲或者说在哪里讲绝对不会说传一个连结给你，而且我们也不可能跟你讲价位什么买进卖出价位，不可能的啊。对，而且这种风险太高，不会那个私下收群组代单的那个，其实第一个非法嘛，第二个你想想看是不可能做这件事情啊，所以要真的要很小心。我自己操盘赚就够了，没有要赚代单的钱，从来没想过。我们等于是分享一些资讯，让大家知道说，这个产业的变化是怎么样。但是你投资，你是有你自己进出嘛，大家还是要考虑清楚。对啊，对啊，对啊。好，那我们提供一个听众朋友的讯息每年五月到六月是上市上柜召开股东会的旺季。那为了保障投资人权益，就维护证券市场的秩序，投资人如果有发现透过金钱架构委托书的违法行为，就是收购委托书了，你可以减负市政向吉宝结算所检举这个检举电话是02-2547-3733，02-2547-3733。如果检举案件经过查证属实，经主管单位处分确定还可以给10万奖金呢。哇，那不错。那还不错收购委托书了不过现在很多这个地方都是换纪念品就对了这个架构的话可能是要用钱了好，那昌兴现在目前油价已经逼近了2018年以来的高点了嘛？对，没错那怎么看油价呢？油价上周也大涨美油涨了4%布油也涨了快4%其实现在大家就在看这个伊朗这边有没有这个所谓的会提前啊，或者是说在这边做大量增产的。看来其实谈判如果和谐的话整个油价的价格看起来是不会下来所以整体来说现在看来是说油价现在不是所谓的供给面，现在是需求面。所以需求面的意思也就在于说，如果大家看到欧洲股市、美国股市开始继续往上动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就是表示复苏回来了。那这个复苏回来了，不是我说的，就是说高盛就说这个油价有可能就是往年底的部分继续往上看75到80，所以等于是说，各位可以看到，如果你要看技术线型，就是季线它就是一直在达到季线就往上抽，
所以油哦，能源相关的类股哦，我觉得相对来说现在是比较强势的格局。好，金价也很强嘛哈、哦。对，是。黄金上周涨了1.3%的幅度，是连续四周涨高哦。对。哦，那全月涨了7.8%，将近8%啊，大涨啊！五月金价大涨哦，连续两个月的走高。啊、那今年金价其实让人很刺心啦。好，因为年初到一到三月 一路跌嘛，跌了10%+嘛，对。但是三月以后，反转呢，对，持续也是 V 转呢，对，V 转到现在又回到1900。对，那如果观众朋友有去看的话，这个 V 转呢，其实是跟比特币、数位货币有关系啊、嗯。本来大家都钱跑去数位货币了嘛，那这次数位货币往下的时候，又回到传统的避险了。所以各位如果去看这个三月到四月的相对的黄金的低点，刚好就是数位货币的高点，所以现在数位货币一挂。黄金又转强，所以它刚好是一个所谓的、替代的关系。有人在问说，怎么会在网络上诈骗港股？我跟各位讲他们的手法是什么。他就一开始先帮你去解盘台股，很热心说啊，我是阮慕驊，帮你解盘台股，你这些股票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最后他就叫说你去买港股，告诉你买哪一档股票。那那档股票是他们的庄家股，你知道吗？你一买他就暴跌。事实上他们都已经是吃进货了，然后让你去买，把他手上股票卖给你之后，他就放空。很狠的这些人，是他不会诈骗到你的金额，但是你交易的港股可能是负委托哦，对啊，可是那负委托先股就暴跌哦，对啊，对，要特别小心，因为港股太多这种所谓的这个暴跌股，对，先股交易一天可能给你跌个3-4%的都有了，因为港股没有涨跌幅限制，所以这种所谓的网络爆牌港股的、嗯、一定要特别小心，不要真的要做一些基本面的功夫。再讲，不要。我的名字阮慕驊林昌鑫，我也是不要群组，不要不要，没有群组，没有群组，没有赖群组，没有赖群组，我讲1000遍给你听好了。对对对，只有节目而已，在节目听就可以了。真的要很小心啊！为什么这个乱世哈，这么多的这些这样子的人，你这样，我也这边公开讲，你们这些这样子的人骗人家钱，你会安心吗？可是 FB 我觉得要负点责任跟赖，因为他们其实就是挂头像就可以到处撒，就可以让他们买广告。其实也是有时候他们也不太控管了、啊、我觉得 FB 啊跟这些 LINE 也是一样，所以我觉得都是要特别自己小心。 好，那另外美元指数上个月全月是跌1%多、哦、是连续两个月下跌，美元后市怎么看？美元我觉得震荡打底，所以这边的话可能不会往上突破，所以说美元的话我觉得还是偏弱势，因为亚洲的货币还是强势的格局。对，所以大家在操作上我觉得还是看亚洲货币、哦、目前来说是比较强，除非美国这边有确定可能升息提前或是有吞息的动作的话，美元才会强起来，否则短线还是稍微比较偏弱的态势。好，那今天晚上美国跟英国股市休市哦，提醒大家、哦、美股英股休市。然后另外呢，今天晚上要公布，今天要公布比较重，等一下会跟各位讲中国大陆的制造业 PMI 非制造业 PMI， 这等一下再讲，下一段再讲好了。好，那还有就是这个礼拜鲍尔要出来讲话哦，还有美国五月的非农业就业数据，对，礼拜五特别的重要。好，礼拜五鲍尔跟加非农嘛，对不对？对对对，非常重要，震荡会比较大。预估会怎么样？我预估会回归啦，非农应该不会那么差啦。我觉得上个月应该是 outlier， 应该是比较状况外，其实这个月应该会回归。回归的时候，美国股市应该会回到正轨上。哦，对啊，我们现在有直播，志伟，我们有直播。你今天下雨没办法带小孩去公园。那小编说我为什么这个口罩挂法，我不这个是不是防流口水，是因为我本来挂两层，现在讲话不方便把它拉下来。好啦，非常谢谢林昌鑫啊，再次帮我们这个听众朋友做一些解析啊。好，听众朋友，这个再次提醒大家哦，就是说吉宝结算所有这样的一个检举，然后就是说那个如果有架构委托书的话，你可以去检举，好，那个还有10万奖金。